大家下午好，欢迎来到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新闻发布会。习近平总书记要求积极组织蔬菜等副食品生产。新增确诊病例1886例，新增重症病例1097例，新增死亡病例98例，其中湖北93例，河南3例，河北、湖南各1例。新增疑似病例1432例。当日新增治愈出院病例1701例。发布的主题是菜篮子稳产保供情况。我们请现有确诊病例58016例，其中重症病例11741例，累计治愈出院病例12552例，累计死亡病例1868例，累计报告确诊病例72436例，现有疑似病例6242例。是新华社记者提问。那么我们知道马上就到了24节气当中的雨水节气，家禽的产品销售啊，消费降低，整个家禽行业损失是非常严重的。有一个企业给我打电话，他的损失已经超过了1亿。当前呢，正值家禽补栏的关键时期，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，我们分析啊，可能会对2-3季度的禽肉禽蛋市场供给呢带来一定的影响。规模越来越大，现在城市里对鱼虾等水产类的这种需求呢，也在湖南邵阳和四川南充发生2起家禽高致病性禽流感疫情。